例回溯裁检者确诊，另外新增一名居家检疫者确诊，那感染源皆在调查中。国籍航空疫情再扩大，新增两名机组员确诊，短短一周就有七人染疫，感染源依旧不明。案1110是本国籍50多岁男性，4月13号到17号执勤到美国，18号回台，21号裁检是阴性。不过因应澳洲机师染疫进行回溯裁检，25号确诊，已经掌握接触者11人。案1101是本国籍30多岁货机机师，4月18号到德国执勤，22号返台进行居家检疫，25号裁检确诊，已经掌握接触者17人。但就怕还有漏网之鱼，国籍航空1272名机组员核酸及血清裁检如火如荼进行当中。PCR 的检验以裁检人数是261人，那裁检阴性是261，那阳性是刚刚指的是1101。1090、1091呢是部分的序列，我们针对它的 S 蛋白的序列去做比对，那跟这个1078、1079也是大致上都是算相同的，所以不能排除说这是同一起的这个事件，不过关联性这边都还没有都还在调查当中。然后虽然国际航空早排定5月开始施打疫苗，但因为疫情爆发，指挥中心认为施打速度得加快。但有机师抱怨自家有21架货机，执勤数是其他家4倍，施打速度不能比较。不用说是谁快谁慢或怎么样了，大家都尽量快。打了疫苗之后，将来要有所谓的松绑，那没有打疫苗的恐怕就没有在松绑的范围之内。强调打了疫苗才有松绑可能，但外界质疑国籍航空机组员染疫跟居检天数缩短有关，呼吁应该恢复5天的居检期。这里面有7个，里面其实有3个是在我们这个居家检疫完之后的一个要求的一个裁检所检出来的。好，那比起以前在5天内可以派飞的那样一个情形，我们觉得这样才比较是确实一点。国籍航空机师染疫连环爆，制度是否紧缩，指挥中心仍在观望。毕竟感染源不明情况下，必须尽快找出源头，才能对症下药，防止疫情持续扩大。环宇新闻张家宝、廖品君特别报道。